目前市场对联准会激进升息的预期是反映在了美元上，而美元指数在110大关徘徊，而十年的美债殖利率则是创下了11年以来的新高。今天我们持续邀请到芝加哥商业交易所的讲师王友明老师，晚安。其实目前稍早开盘来看，其实目前的四大指数都是走低的情形。今天的看盘重点，接下来把时间交给您了。好，我讲上周四啊，上周二啊，这个 CPI 指数啊，对全整个市场来讲算是一个震撼教育啊，因为一旦啊这个美元指数，美元的利息啊持续升高之后，就会把很多资金呢、啊、成为通通吸过去啊，那对其他风险性资产而言，能够有这么大的跌幅，我相信对这个市场上的每一个投资人而言，都算是有被震撼到。更何况这个星期四凌晨两点钟啊，在台北时间是这个等于是星期四凌晨两点啊，新一轮的利率决策会议就要公告了、啊，那就要等，就美联储等于就要翻开底牌，大概要升息多少了。那现在因为一般的预期啊，都会比现在还高4码左右，所以对于市场而言，现在所有的风险性资产，包含债券也好，股市也好，大家都乏人问津，不太敢去碰哦。就像刚刚主持人提到的，目前债券呢、啊，的确是非常失宠哦，不管长债也好，短债也好，表定的利率都远低于定存利率。那所以大家都不愿意去把钱买定存，买债券啊，那存定存就好。现在国内的行库已经开出了存美元这个利息啊，只有三个百分点，但买债券才2.5个百分点，那所以债券已经越来越失去这个市场的吸引力啊。所以目前为止啊，债券到今天为止，整个啊2022年为哈、啊，这个债券总共跌幅高达20个百分点啊。所以对于国内的金控，对于很多投资朋友而言，手上握有债券这些固定收益的商品啊，什么时候能够再上去啊？其实这都成为未定之数啊。那因为我们国家也有很多外汇存底，也都是以债券形式啊去持有，所以对新台币而言，当然也是一个很大的压力。那今天除了债券大跌之外，另外英镑再创新低，纽西兰再创新低啊。所以虽然今天是英国国涨，可是整个大英国协的这个汇率啊，还是一片低迷啊，都持续在创新当中啊。但是我觉得比较好消息的地方是在于小麦啊，小麦这些原物料价格今天其实还是持续在下滑。包含小麦今天跌了4%百分点啊，原油、天然气也好，都在一个比较低迷的状态。所以其实美国的联准会这个政策效果已经达到预期啊，就是说这些他希望物价下来，但事实上已经下来了。所以要不要持续打物价啊，让这个股价也是一蹶不振？我觉得这个美联储自己也要去做一个衡量啊，我到底是不是真的希望景气真的差到一个谷底，才能把这个价格给压下去啊？所以今天看起来美股表现还是持续的在观望当中啊，持续的盘跌。盘面中稍微比较强一点点是 Netflix 啊，目前这些这个数位内容还算是业绩还是可以维持住。那包含苹果、微软这些大型的科技类股，今天表现都不算太好。那标股方面可以看到有一档叫 PRPL， 它是做电商的家事用品，包含床单、棉被、枕头这些，今天居然有37个百分点的涨幅啊！这看起来美国这个换屋潮好像还在持续当中。另外 KNBE 这是一档资安公司，今天涨幅有27个百分点、啊、所以整体而言现在美股、啊、都还在观望当中。那个股的表现就要看它特定的一些族群，那能不能对台股有些带动的效果，我们接着来分析看看。那么现在先把时间交还彭内主播。今天令担心台股的部分，由台积电领跌，航运族群重挫，指数震荡走低，中场是以下跌136点，收在14425点，成交量减缩至1594.46亿，再创今年的新低。老师，那么今天目前新台币今天其实也是持续走贬的，收在31.35元。在全球不景气的影响之下，台股还有哪些产业是前景稍微比较明确的呢？值得大家多多关注的。我想，因为现在新台币的贬值已经造成这个两极化哈，比方说以国内以进口为主的这些厂商，当然就压力越来越大，因为你付出的钱要用更多的新台币去做进口。那反观做出口厂商，这个时候就比较稍微有点优势、啊、但是整体而言，这个对股市而言、啊、毕竟是要有活水进来才有办法去垫高这个市场的价格。那现在量逐渐减到1500多亿，其实对整个大盘、啊、并不是非常的健康、啊、特别是全职股半导体也好，这航运类股也好，其实目前压力都非常大，因为卖压都还蛮沉重的，更多的外资还是希望这个时候去拥抱美元、啊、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今天长荣减资之后、啊，
这个才刚刚开始交易没几天，今天就遇到一个大风大浪，今天跌到快要跌停，我想这是长荣董事会大概想都没有想过减资之后会遇到这么大的一个市场上的震荡，居然会跌了9.6个百分点，大概是完全始料未及。那对于国人而言，其实购买力也是不断的下滑，大家有没有发现新台币越来越贬值，但是油价天然气这些要跟国外进口的东西还是越来越贵，所以对我们国内厂商而言，若不是政府撑住，我相信电价也好，汽油价格也好，要比现在可能要高出许多，我们从周边国家就可以发现出来，所以政府在平稳物价这件上头还是占了背起了很大的一个责任，所以也让国内的厂商还有一些喘息的空间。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比较有机会的像是电动车的厂商目前表现还是相当不错，在今天大盘风雨飘摇当中，我们的电动车零组件三巨头2308的台达电、2327的国巨以及2368的金相电，包含充电设备、电容器这些厂商，相信他们的业绩还是相当供不应求的，因为毕竟电动车是一个很长期未来20-30年会一直持续成长的一个行业，所以今天电动车产业零组件能够撑盘还算是我觉得是值得国人欣慰的地方。另外个股方面，我们在上周有跟大家提醒一些比较强势的族群今天续强，就表示我们的分析还蛮不错的，包含6279的胡联今天依然收在红盘以上，另外2610的华航在这个未来观光很可能国门开放的情况之下，目前2610的华航这个天上飞的比在水上开的目前还是表现的相当好。另外2376的技嘉以及2377的微星这两档属于这个微软体系的这个消费性电子产品，虽然国外的微软目前比较弱一些，可是台湾的这些硬体厂商表现目前还是相当不错，还是值得投资朋友关注。所以目前台股在这个汇率走贬的情形之下，我们到底要如何去选股，我觉得投资朋友要往汽车往这个消费性电子比较有机会的这些品牌厂商可以，我觉得是可以做一些比较保守的布局。那以上分析提供投资朋友做参考。